大家好，我是诺瓦二代。有新朋友私信问我，画眉鸟脚爪子跟嘴长长了怎么办？可不可以用指甲刀剪短？这个问题很简单，就能解决了。画眉鸟因为笼养活动少了，时间久了，爪子跟嘴巴长长了是很正常的现象。唱鸟就是影响美观而已。斗鸟的话，对打斗没优势，爪子长长了没力，嘴也一样。一般斗鸟嘴巴都不会长，因为兴奋经常披拢，很少见到长的，那种没性的才有。怎么办呢？找个带沙的站杠就可以了。画眉整天跳来跳去，时间久了，脚爪子自然磨短了。也可以放沙盘，画眉跳到沙盘上也会磨。嘴巴磨得少，很容易长得很长，上面长下面短，很难看。最快的方法，像我上个视频说那样，找活虫放水泥地上，让它任意抓，很快就断了。有朋友说抓起来用指甲刀剪短更快，这方法不可行，最愚蠢的做法了。还说网上说的，你以为网上小编是神啊？可能他连画眉都没见过，你也信？画眉鸟最忌讳受惊吓的，多下几次鸟就坏了。鱼刚下山差不多啦，得养10天半个月都没恢复过来呢。来差不多熟人了，你用手一抓，它又很怕人了，前功尽弃了，所以不能手抓。注意这些小细节，才有可能把鸟养好。大家赞同吗？个人观点只供参考哦，不全请谅解。好了，喜欢的关注留言，再见。